在流量更迭飞快的娱乐时代，真正能让人记住的，从来不只是外表的惊艳，而是某一个瞬间的真实与共鸣。最近，一位来自短剧赛道的年轻女孩翟依莹，就用一个略带羞涩的红毯瞬间，以及一句极其清醒的回答，悄然击中了无数观众的内心。那一晚，在腾讯视频短剧创作之夜的红毯上，灯光闪烁，人群沸腾。不同于一些早已习惯聚光灯的明星，翟依莹的出场显得有些意外真实。她没有完美到无懈可击的妆容，皮肤在镜头下略显自然状态，发丝也带着些许凌乱，礼服甚至有轻微褶皱。这样的细节在高度精致化的娱乐圈中本该被视为减分项，但偏偏她却因此更加鲜活。当粉丝高声呼喊她的名字，将礼物递到她面前时，她先是礼貌回应，随后却突然低头，忍不住用手遮住笑容，耳尖泛红，整个人显得局促又可爱。那一刻，没有人设，没有营业，只有一个被热情包围，略显不知所措的普通女孩。这种近乎未经修饰的真实感，反而比任何精心设计的表演都更有感染力。然而，真正让她出圈的，并不是这个可爱的瞬间，而是紧随其后的一个提问。当记者问她，你会不会担心甜妹这个标签限制你的发展时，很多人都下意识以为她会像不少艺人一样，急于撇清、否认，甚至表达想要转型的迫切。但她的回答却出奇的平静而有力量。标签从来不是坏事，我很感恩大家的喜欢。甜妹不会是束缚，也不会是终点。这句话没有华丽辞藻，也没有刻意拔高，却在一瞬间引发了巨大共鸣。评论区里无数网友留言，太清醒了，这才是真正的通透，他真的懂。为什么短短一句话能让那么多人产生共振？因为标签几乎是每个人都无法回避的命题。在娱乐圈，标签意味着市场定位。演员一旦因某种角色被观众记住，往往会被反复复制类似形象。从甜美到清冷，从霸气到柔弱，每一种成功的形象既是机会，也是潜在的局限。有人拼命维持，有人急于挣脱，但无论哪一种选择，都伴随着焦虑。而在现实生活中，我们同样被各种标签包围。成绩好的孩子，不善表达的人，职场新人，稳定型员工，不够努力的人，这些词语像无形的框架，悄然影响着我们的自我认知。很多时候，我们的第一反应是抗拒，我们害怕被定义，害怕被误解，害怕被局限，于是急于证明我不是那样的人。可越是如此，内心反而越疲惫，因为你在对抗的不只是标签本身，还有他人认知带来的压力。而翟依莹的不同之处，在于她选择了另一条路径，接纳，然后超越。她没有否认甜妹，反而坦然承认那是观众对她的喜爱。她清楚这个标签的本质并不是限制，而是一种认可，是她在某个维度上打动了观众。真正成熟的认知，不是拼命撕掉标签，而是明白标签只是起点，不是边界。如果说很多人把标签当成枷锁，那么他则把它当作踏板。事实上，了解他的人都知道，他的甜从来不是单一的。作为一名2002年出生的演员，他在短剧领域的积累堪称惊人。短短几年，他参与拍摄的作品数量远超同龄人。半糖青梅、芝芝、复芝芝、初次尝鲜等作品接连登上热播榜，他几乎没有停歇，一部接一部地投入创作。但更值得注意的是他的表演层次，她可以是校园剧里清新自然的初恋女孩，一个眼神就带出青春的悸动，也可以在复杂剧情中展现人物的多面性，将甜与狠、柔与冷融合在同一个角色里，让观众看到情绪的反转与张力。这种能力说明一件事，她的甜只是入口，而不是全部。她并没有因为观众喜欢她的某一面就停留在那里，相反，
他在不断尝试拓宽自己的表达范围。他用行动证明一个标签可以被不断丰富，而不是被动接受。除了演技，他的工作态度同样令人印象深刻。在片场，他没有所谓的明星架子，简单的盒饭，随手盘起的头发，随时进入状态的专注力，构成了他日常的一部分。他会为角色写人物小传，拆解情绪逻辑，反复琢磨细节。刚结束一个项目，第二天就进入下一个拍摄周期，这种节奏对于很多人来说几乎难以承受，但他坚持下来了。这种持续输出的能力让他迅速在短剧行业站稳脚跟，甚至开始受到更广泛的关注。有人评价他是劳模，也有人说他太拼，但或许正是这种不间断的努力，让他有底气说出那句关于标签的从容回答。因为他知道，真正决定一个人上限的，从来不是别人给的定义，而是你自己在做什么。他不需要通过否认标签来证明自己，他只需要不断做出新的作品，让观众看到更多可能。这其实是一种非常高级的自我认知。你不与世界对抗，也不完全顺从，而是在其中找到自己的节奏。在这个意义上，他的那句话之所以打动人，并不是因为正确，而是因为真实。他不是在讲道理，而是在分享自己的经验。这也让我们不得不反思，我们为什么如此害怕标签？或许是因为我们把它看得太重。当一个词语开始影响你的情绪、选择，甚至自我价值时，它就不再只是一个外界评价，而变成了内心的束缚。但如果换一个角度看，标签本身其实是中性的，它可以是限制，也可以是线索，可以是框架，也可以是方向。关键在于你如何使用它。如果你被动接受，它可能变成天花板；如果你主动扩展，它就会变成起点。就像甜美可以只是单一风格，也可以发展出更多层次。普通人可以意味着平凡，也可以意味着无限可能。很多人焦虑的根源不是标签本身，而是对未来的不确定。我们害怕被固定，因为我们还没有找到更大的空间。而翟依莹的选择是一边接纳，一边前进。她没有停在被喜欢这件事上，而是继续创造值得被喜欢的理由。这或许才是她最吸引人的地方。她的甜不只是外在气质，而是一种内在状态，温柔但不脆弱，清醒但不冷漠，努力但不焦虑。她可以在红毯上害羞，也可以在镜头前坚定，可以接受掌声，也能承受压力。这种平衡让她显得格外真实，而真实恰恰是当下最稀缺的东西。当越来越多的人在精心经营人设时，一个不完美却真诚的瞬间反而更容易打动人。所以她的走红并不是偶然，那一刻的害羞是情绪，那一句话的通透是认知，而背后长期的努力则是支撑一切的基础。三者叠加才形成了真正的出圈。回到我们自己的人生，也许我们无法站在红毯上，也不会面对闪光灯，但我们同样在自己的生活舞台上被不同的目光注视，被不同的声音定义。你会如何面对这些标签？是不断反驳，还是选择忽视？是被它困住，还是借它起步？或许可以试着换一种方式，接受它，但不被它定义；利用它，但不被它限制；超越它，而不是逃离它。因为人生从来不是一条被写好的轨道，而是一段可以不断调整方向的旅程。标签只是别人眼中的你，而真正决定你是谁的，是你每天的选择与行动。最后，想把这个问题留给正在看这段视频的你：如果有一个标签贴在你身上，你最想改变的是什么？你会选择撕掉它，还是重新定义它？欢迎在评论区分享你的想法，也许你的故事也会成为别人前行的力量。如果你喜欢这样的深度内容，别忘了点赞、订阅频道。
我们会继续带来更多真实、有温度、有。